从事嫁入豪门，张泽天和左小青差距一目了然，网友真心清楚。娱乐圈中的女星嫁入豪门已经不是什么新鲜事了，年龄已经不再是婚姻的重要因素了。现在娱乐圈中老公和妻子年龄相差大的有很多，就比如张泽天和刘强东，左小青和高先生，这两对之间差不多都和自己的老公相差20左右。但是现在这两对的妻子谁过得好呢？先看看刘强东和张泽天吧，至今两人之间的婚姻已经有3年了，张泽天也为刘强东生下了一个女儿。曾经刘强东都还说到过自己有脸盲，虽然不知道自己的妻子美不美，但是我遇见我妻子的时候让我有了初恋的感觉。可是如今呢，刘强东已经出了世界，现在的京东只有张泽天一人。如今的张泽天每天都操劳着工作，自己肩上又扛上了老公的家业。对于刘强东的事件，张泽天并没有做出什么回答，只是在家中一直守护着老公刘强东的事业。但是最近有很多的报道都说到，张泽天他不淡定了，从原来的清纯打扮变成如今的浓妆艳抹，看来这次张泽天真的感觉到了危机呀。相比之下，同时嫁入豪门的左小青就显得顺风顺水了。左小青的老公是圈外人士，是有名的富商，两人在2010年的时候就已经结婚了，在2011年的时候生下了女儿，婚姻到现在已经维持了8年，两人都从未传出过绯闻。对于高先生，我们知道的很少，但是我们清楚的知道，刘强东对待妻子的忠心却没高先生那么的坚持，网友们也是真心清楚。